真解杀是吗？真解杀。谢往事如烟的胡杨。晚上好呀。谢谢夸奖。不开心啊？没有啊。我在看东西。
谢谢王世如烟的荧光棒。我在看他那个，每天都要熬夜直播吗？嗯，是的，差不多吧。就是生物钟已经习惯了。就你下播了之后，下播了之后想要睡也不是马上能睡得着，基本上都要捧着个手机。我这两天有点疲，就是要到早上的九十点钟才能睡得着，所以今天早一点播，播了累了，然后我就早点睡，把时间调一调。能不能不要搞双人了？你们只喜欢真的两个人，不好意思啊。那你别看了。那你去看真的两个人就好了，你可以不看我的，没有人逼着你看。谢谢西雨的胡亮，我看点，我在看东西啊，等一下，查一下。在哪里呢？找不着。
他以为违规了。哦，不是的，欢迎八音盒，我在看那个热门复制，我在看那个东西，然后我在看我的那个佣金，它不是 B 类会扣的吗？但是扣掉的那个东西在哪里查？我找不到。我找了半天了都没找到。没找着。是在我的财产里面吗？对呀，也不在我的佣金里呀，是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里，找到了。把粉丝牌子点亮一下，
是个甜筒。我先听着吧，这个是昨天的录音。书的老板可以支持一下魔法书。是呀，怎么了？刚刚开播没什么人，是个甜筒。今天播早了，早了没什么人。谢谢啊 ，TMT 的标币合伙人。给你吃，在吃冰激凌啊。吃晚了就上班。你这个要不要帮我完成一下？还差10块钱。
谢谢小军的护粮。额头也要姐姐也要一个抽不出怎么办？听话，快点把眼睛闭上。凉了，感觉。看吧，还差三毛，凉了，凉了，凉凉。欢迎小九。还差三块五，不是三毛，三块五。让老婆给你摸。谢谢小九的胡亮。摸他。哎呦。摸他完了，就可以好好睡觉了。三块都没有。想用左边摸它。现在还是想用右边摸。现在是真的就差三毛了。在看蛮蛮的直播。蛮蛮是谁啊？过了。欢迎沉默哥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昨天有一个哥哥后半夜的时候来的，现在在亲密榜的第二名，叫 JAVAN4 的这个家伙，他昨天的时候抽奖，抽了就是抽了500块钱的情书吧，抽了不对，不止500块钱哦，差不多抽了最后一次是抽了500块钱的情书，然后就上了279块钱，哇靠，黑的要死，超级黑，抽500块钱情书就上了279块钱的榜，还有一半。听满满的声音啊，不是啊，是我后台有放一个这个，后台在放这个，把它关掉，等一会儿这个是，这个不是满满的声音啊，听错了，这个是我的声音。哎，鼠标有点不好用。昨晚就没给你吃完。像吗？我去买个吃冰激凌，甜筒。谢谢沉默更多火啊。冷归冷，吃归吃啊，开着暖气吃冰激凌不正常吗？
脚底下就是一个小太阳，开小太阳烤腿，然后上面吃冰淇淋。是啊，好的，是吧？啊。椰子味道的，绿色的椰子的。为什么不愿意这样？我不知道哎，买了有一段时间了，忘记多少钱买的，当时就买了两个，我说哎，可爱多，椰子味道的没尝过，就买了两个。跳舞吗？哎呦哎呦哎呦！这个凳子老夹我头发，哎呦好痛啊！我的天哪，破凳子！我家里打工，然后呢？应该是一个价钱的。扎起来，好呀。嘿，全部扎起来吗？光头吗？都这样，光头。嘿，红不红了？因为刚刚吃冰激凌，然后擦掉了。现在我是一个光头了。就把它全部撸上去，看我，看我，看我的发际线。看我辽阔的发际线。怎么感觉有点渣渣呢？是我口红上面的渣吗？应该不会啊。刷子上。谢谢苦行僧的虎粮。
谢谢木的火柴人啊。哦，好的，谢谢你的度关。我看看，呀，没电了，哎呀，没电了，它没电了。天冷，我穿白色的吧，还是穿个白的？
是说我的姐姐吗？她昨天吃砒霜嘎掉了。想多了，天天约大哥，黑的不要不要的，非洲人都比我白。啊，你要不要也来试一下？一个粉丝牌子就可以当大哥了。啊，一毛钱卡牌子当大哥。不玩抖音，也不玩微博，啥都不玩。
公的光头还能不能再长出毛来？手给你摸一下吗？摸一摸。健康了吧？都拿这个字好。
着屁股出去，人家会笑我的。他们肯定都说，哇，你老公怎么衣服都不给你穿呀？老王就会趁虚而入了，他就会给我买衣服了。这个纸不能拿掉，不然等一会儿老公流鼻涕了，人家拿什么东西给你擦呀？这个就是留着给老公擦鼻涕用的，不可以拿掉的。
都可以拉死。那你把鼻涕蹭到我的胸口好了，人家不介意的。
Thank you.
一个月了吗？这一个月是没有登录吗？我要准备一下弄双人了，等我一下。添加一个。OK。是阿林没故事啊，你改了名字啦。那好吧。确实很久没有看到你了，你最近在忙什么？我以为你不玩了。
君也要一个。左边摸它呢，还是想要右边摸它呢？你想要摸它哪里？都可以，两边一起吗？那摸它哪里好呢？那就两个一起摸它，摸它老公的。
把眼睛闭起来，马上就能睡着了。
Thank you.
次我们没有睡着的时刻把胡亮修一修。喜欢看魔法书的老板可以支持一下魔法书。姐姐也要一个
婆给你抹擦抹擦吧，抹擦抹擦，抹擦完就可以好好睡觉的。老公，想用左边抹擦呢，还是想要右边抹擦呢？两边一起吗？那就两个一起来抹擦。天天，天天，挑战一下我。
睛闭起来，马上就能睡着了。说明你是一只细狗，行不行呀？身上连二两肉都没有。小细狗瘦得跟个麻杆似的，就没有。
Thank you.
子刚才没有遮好的关系。
写山民的粉丝牌子。阴公，谢谢陈的火焰。这是一个，这是一个啥啥子呀？抽出了法拉利，快点把眼睛闭上。想要右边摸它呢，可以看一下小幸福两边一起吗？
晨晨，甜甜，谢谢小情绪爸爸。等不起来，马上就能睡着了。睡不着的老公就来一本魔法书 happy 一下。都给我吧，给我，给我。
是妹妹。
谢谢东城一你老公的魔法手，老公老公点一下我的订阅，然后看一下你的小信封好吗？嗯，谢谢老公的支持。喜欢看书的老公就支持一下魔法书，你把虎粮都给我吧，虎粮我也有。喜欢看魔法书的老板可以支持一下魔法书，谢谢分享。you
都火亮。Mm-hmm.